这是你逼我的，许褚！你们都别打，这不是解决问题的办法。主公，有何吩咐？北路，朋友之间有误会，还是谈谈的好。石雷鸣。 他被魔形控制，已经不是曹彦兵了。被你看出来了，曹彦兵那个大傻子，只会阻拦我，不让我炸了临风街，实在是优柔寡断，不成器候啊！石连明，听到了吧？还不动手！ 将军，俺虽不情愿，却也不会手下留情，各为其主。得罪了，兄长，这不是我做的。兄长，你醒醒！ 是你干的，你们别误会，这不是我干的。我兄长明明死在你的脚下，不是你做的，是谁做的？我不知道，反正不是我。曹彦兵，我知道你是因为我欺骗了你，对我怀恨在心，我理解你虚母心切。可是你有什么冲着我来啊？你为什么要对我无辜的兄长痛下杀手？我杀他干嘛？ 我兄长他根本不认识你，为什么会杀你？可是事实就是，我进房间去找他，他突然就冲出来袭击我。所以你就要杀了他，只是因为他袭击你吗？我哥是个病人啊，他又不是故意的。所以我根本就没有还手，我一直在躲。你一只手就可以毁掉一座城池，你没有竭尽全力的进攻我兄长。 就算你大发慈悲了，是吗？连林玉，你怎么说话呢？我好声好气跟你解释，你就一口咬定我是凶手，字字诛心。到底是何居心啊？我是何居心？请问你是何居心啊？你不是那个跟曹彦兵一伙的？你别提曹彦兵，我不因为担心他追了出去，没想到他是个十恶不赦的大魔王，他打算把我杀了。 还好在关键时刻，我的守护元神出现了，把我救了回来。可我的守护元神，他……姑娘，你别哭啊！守护元神没了，总比命丢了强啊！是啊是啊，你就留在我们凌风间，我们保护你。哎，对，谢谢你们。你别哭啊，姑娘。我真的很感谢你们。 我现在就是只想等到北洛，我想要跟他道个别，跟他说古龙不去了。那你们看这样行不行？我进去里面等他，他肯定是要回来的，对吧？可以是可以，但你只能在院子里等，不能乱跑，尤其是后院灵堂。 我肯定乖乖的，不乱跑。那你进去吧。谢谢您了。